绵延无际的雪原突发大案，冰冷的极寒天气，行凶者全无踪迹。边城僻静的街区，白雪绵延的国界，地广人稀的草原，低温正逼近极致，追捕却愈加艰辛，而目标却总是闪烁在希望和失望之间。雪原追凶，天网栏目即将播出。我也替我弟弟认罪，因为他走的这条路。我也今天替我弟弟为这死的两家认罪悔改。我听说还剩下2个18的孩子，我更对不起你们，我们当姐妹的没做到家庭。我们这儿的这个地域环境呢非常空旷，而且呢都零下40多度，一个非常冰冻的一个世界。2个孩子放完假之后呢，非常高兴，给妈妈打了个电话，说妈妈我放假要回家了。寒假开始了，结伴而行的是一对在外地读书的姐妹，接近20公里的前方就是阔别已久的家乡牧场。草原的冬季异常寒冷，很容易被冻伤，长途行走还有迷路的危险。然而姐妹俩却将危险抛在了脑后。2个姐妹回家不久，当地的边防派出所接到了报警电话。电话中说，姐妹俩刚到家就发现了异常，受到了惊吓。报警人是姐妹俩的舅舅。姐姐。他是被姐妹俩的电话喊到家里来的。他们说是在木包床底下有个人躺着呢，那是没事戴完口罩呢。舅舅报警后，已将惊魂未定的2个外甥女送到了不远的亲戚家。舅舅回忆，2个外甥女到家后，走遍了整个墓点，也没有找到父母，更没有看到家里的牛羊，整个墓点空荡荡的。当他们进入蒙古包后，很快就感觉到了事态的严峻。俩孩子一进屋看这个蒙古包里挺冷，火呢全给灭了，所有的屋里的这个水，都给冻上了。刚开始姐妹俩没有多想，她们准备先让蒙古包暖和起来。可就在她们寻找引火物品时，发现家里的一件蒙古袍居然被扔到了床铺下面。蒙古袍是蒙古族的民族服装，制作工艺复杂，人们会精心收藏。女孩准备将蒙古袍收存起来，手中的蒙古袍非常沉重，好像被什么东西压住了。用力拖拽，手指碰到了一个冰冷的物体。扒开一看，衣服下居然是人的躯体。女学生惊出了冷汗，过了好一会儿才求助了临近牧场上的舅舅。舅舅赶来后，发现床下的人早已没有了气息，于是一边安慰女孩，一边报了警。边防派出所的民警正在了解情况的时候，
新巴尔虎右旗公安局的刑侦人员也赶到了现场。我们第一时间到达现场的时候，尸体是没有动，没人动，上面还盖着这个蒙古袍。检查这个尸表，背部胸部，还有这个脖子都有刀伤。仔细辨认，床下的死者是蒙古包的男主人于某。从炉火熄灭、室内结冰和尸体僵硬的情况来看，人已经死亡多时。显然，死者是遇害身亡的。从死者多处致命的锐器伤来分析，遇害时应该会大量出血。进蒙古包看的时候，蒙古包里头非常干净。蒙古包里的陈设普通而有序，仍然呈现着主人的生活气息，好像什么事都没有发生一样。放假了，放假的时候在外地上学呢，今天放假回来下了车之后到家里，上奶奶的屋里待。据舅舅回忆，姐妹俩到家后，不仅没有看到蒙古包的男主人，也没有找到他们的母亲。下午吧。舅舅反映，蒙古包的男女主人和2个孩子感情一直不错。就在2姐妹到家之前的昨天，他们还给妈妈打过电话，电话中没有感到有什么异常。我非常高兴，妈妈还很高兴的答应说，我到时候接你们。夜色一浓，民警冒雪找遍了周边所有的地方，都没有女主人的下落。这羊什么时间去？眼下只有圈养牲畜的棚圈还没有查看。来时候看着这羊都放着，都在外边放着。踩着松软的羊粪，民警们仔细搜寻着每一个角落。棚圈最右侧，上面放满了很多的那个丝带和编织袋。把那个丝带一一解开后，看见一名女性尸体。民警发现，这位女性身上也有多处锐器伤，主要是她的胸部，还有背部，这个脖子这一块，也被割坏了。经过辨认，女性死者正是蒙古包的女主人司某。绵延无际的血缘，突发大案。久别的重逢日子，牧民夫妇双遇害。一路追查，细微的血迹，遗弃的交通工具，诸多线索能否给出答案？是这儿吗？是，有人吗？有2个人。血缘追凶，天网栏目正在播出。2016年1月，在学生寒假返乡的日子里，内蒙古新巴尔虎右旗一对牧民夫妇双遇害。男性死者于某是外地人，56岁，在本地没有亲友，与老家的人联系不多，社会关系较为简单。女性死者是本地牧民，41岁，与亲人们的关系较为融洽，彼此没有矛盾。她的亲人也多是当地牧民。光天化日，好端端的2个人却在自己家里被谋害了。不安的气氛像长了翅膀，迅速传遍了附近草原。大部分的牧民呢，主要还是以这个传统的畜牧业养殖为主，特别是在寒冷的冬天，也要以这个草地为家，守护着自己的生畜，应该说生活还是很不容易的。一般都是单独或者是1、2个蒙古包在一起，方圆呢几十里或者是几十公里都无人区。所以说，像这种案件一旦要是发生不及时的侦破的话，
对这个牧民生产生活造成一定的恐慌。压力就是动力，寻找凶手成了当务之急。蒙古包里遇害的男性和在棚圈里找到的女人，都有多处致命的锐器伤，可两处现场既没有发现多量的血迹，也没有挣扎搏斗的迹象。这个蒙古包地板，有这个擦的痕迹。蒙古包里头的这个拖布上面，有这个血。所以说，这个蒙古包的这个地面，显然肯定是清理过。男死者的尸体被拖到床下，用蒙古袍遮盖着；女死者的身上遮盖了大量的杂物。一般人不细瞅的话，看不着这个尸体。杀人、藏尸、清理现场、隐匿证据。民警推断，完成这一系列动作至少需要2个小时。如果遇到反抗，付出的时间和所要克服的心理障碍还会成倍增长。本案的行凶者不仅非常凶残，还十分冷静。这个男性是那个受害人，他的身体是特别健壮的，平时那个干活身体是特别好的。完了，女性也是在草原上以放牧为生，俩人的身体素质是都特别好的。案发地点位于草原深处，陌生人很难到达。民警推断，行凶的可能是熟人，并且可能是2人或2人以上共同作案。案情研判过程中，一个细节引起人们的注意。此前，民警们在赶往现场时，曾在半路上看到过一辆红色的摩托车。当时我们下车看的时候，它链子掉了，链子卡到那个链轮里头了，轱辘就是不转了。破损的摩托车恰巧就在通往凶案现场的半路上。更为奇特的是，在摩托车方圆500米以外，侦查员还找到了被遗弃的塑料桶、驾驶护套、望远镜等物品。现在回想，遗弃这些物品极有可能是车主刻意所为。果真如此的话，车主的目的又是什么呢？如果说是普通牧民，摩托车坏了或者没有了，他可以扔在道边，但是他不可能会把这些常用的工具再扔到草地上。就在民警对摩托车车主产生兴趣的时候，一位草原牧民的来电唤醒了侦查员的手机。牧民说，自己曾经到过凶案现场。他当时是他去送请帖，他是给这个女主人去送请帖吗？女主人不在。那天是他爷爷的80岁大寿啊，要摆这个喜宴。事情发生在1月10号的下午3点。来送请帖的这位牧民习惯性的径直走进了受害人的蒙古包。意外的是，他在这里没有看到蒙古包的主人，却遇到了一个陌生的男子。有一名男子在这个始终在这个铁床上坐着呢，一直不动。见主人不在，送请帖的牧民问女主人司某在哪。陌生男子指了指门外，说正在山坡上牧羊。送请帖的人看到司某确实正在远处的山坡上，也确实是在他们的南侧正在放羊，正在往回赶。完了，这个送请帖的小伙子也是特别相信他了。完了，他就问你是干什么的？我是路过的。请过路的人到蒙古包里歇歇脚，是草原上常有的事儿。淳朴的牧民没有多想，交出请帖就转身离开了。从牧民反映的情况来看，当时蒙古包的女主人还没有遇害，会不会是牧民离开后，歇脚的陌生人杀害了蒙古包的男女主人呢？
就在此时，警方对被害人信息的调查有了新的发现。队长，这是调查发现，就在牧民送请帖的3个小时之前，上午的11点46分，遇害的女主人曾经打出过1次电话，之后她的通话记录就永久停止了。而与她进行最后通话的人，是一位姓鲁的男子。这个人呢，是咱们新巴会右旗口岸镇的一个牧民。这期间，调查这位鲁姓男子，更多的迹象表明，鲁某与遇害的女人早就认识，并且长期保持着密切交往。他跟这个女死者通话比较多，来回这个发信息比较多。近这个几个月当中，他们频频通话。民警了解到，在11点46分，蒙古包的女主人给卢某打电话之前，卢某也曾经多次拨打女主人的电话。结合尸检和现场的情况，蒙古包男女主人遇害的时间，应该是在最后通话之后的5-6个小时里。在这个关系人排查过程中，两人的通话是否与凶案有关？送请帖的牧民遇到的陌生人，会不会就是这个卢某？要弄明白，就必须找到送请帖的牧民。原来小伙子看着第一眼就指出了这个嫌疑人。送请帖的牧民指出的正是卢某，并且在这位牧民的印象中，他在送请帖时，蒙古包的门外就停着一辆红色的摩托车。绵延无际的血缘，突发大案。请帖牵出的陌生人究竟是不是凶手？继续追查，寒冷的草原，漫长的边境，复杂的城区，所有的追踪又能否拨开案件的谜团？是这儿吗？是，有人吗？今天有2个人。血缘追凶，天网栏目正在播出。2016年1月，学生寒假返乡的日子里，内蒙古新巴尔虎右旗草原上，一对牧民夫妇双遇害。在追查过程中，一位送请帖的牧民认出了到过现场的卢某，并且现场停着一辆红色摩托车。那个摩托车是那1台摩托都在。民警推断，牧民看到的摩托车很可能就是卢某驾驶的。不巧的是，在卢某离开时，车辆发生了故障，这才出现了被遗弃在草原上的摩托车。如此一来，卢某极有可能与凶案有关，但此时寻找卢某已非常困难。天气比较寒冷，这个属于极寒天气。再一个，从这个发案的地点来看，这个位置也比较特殊。新巴尔虎右旗地处北部边疆，北接俄罗斯，西连蒙古国。发案现场距离两国的国境线只有几十公里，离我国最大的陆路口岸满洲里也只有30多公里。卢某存在潜逃出境的可能。为了尽快找到卢某和可能存在的同伙，上级公安机关和相邻祁县公安局的侦查力量也被动员了起来，一张大网已然铺开。谁也没有想到，网刚刚撒开，撞网的飞蛾就出现了。因为我们第一时间把这个协查通报发出去了嘛，牧民附近的牧民呢都知道这件事情。草原上的牧民发现，一个人影正朝着中国和蒙古国的边境快速移动，
并且距离国界越来越近。他可能觉得自己跑不出去了，他可能会越境。边防民警果断靠近妄图越境的人，民警离越境者越来越近，可此人的反应却很震惊。经调查，此人不是卢某，更非卢某的同伙，而是居住在附近的一位牧羊人。因为失散了羊群，在寻找离群的羔羊时，靠近了边境。日光隐没，人们焦急的情绪连同暮色一起，陡然浓重起来。如果卢某没有远逃，有可能隐匿在草原上的某个蒙古包或者棚圈里，如此一来，搜寻将非常困难。自然条件它很恶劣，雪也大，当天晚上它还是刮风雪，没有公路，冬天一班车到现场都进不去。别来！风非常大，气温是那晚上是达到45、6度。去每个地方就是单独的，就是不敢走，恐怕就是你走了，那就是雪大了，你刮风雪，灯也照不上，灯照着就是照得近近的，远处都看不着，所以说就是恐怕迷路。嫌疑人留下的证据非常少，所以我们就是一路就是查找线索。除了摸排草原牧场，民警们还锁紧了满洲里、新巴尔虎右旗、海拉尔等地的外出通道，并梳理了案发前后的交通服务信息。也就是案发的那天晚上消失的那个点上，咱们往回查。因为啥呢？他那时候也没有公交车，没有这个其他交通工具。令人兴奋的线索终于出现了。在案发当天的晚上，新巴尔虎右旗和满洲里市的出租汽车运营方都曾经接到过内容相同的求助信息，而求助人说出的打车地点就在被遗弃的红色摩托车不远，一处靠近公路的地方。最终，一位满洲里的司机接受了求助。9点40左右他给我打个电话，我10点多到的。这位司机朋友到达目的地后，看到的是一个穿戴奇怪的人，就是那个他这个戴那种套帽，就露2个眼珠，完了穿了一身放羊的那种衣服。司机回忆，打车人的装束看上去非常奇怪。司机想，如果是牧羊人，出于御寒的需要，戴上套帽保护头部，倒也可以理解。就这样，司机没有多想，连夜把打车人送到了满洲里。下车就不知道了，我还仔细瞅了他一眼。打车人下车的地方是满洲里繁华的中心城区，熙熙攘攘的环境给警方的追踪带来了意想不到的困难。狐狸再狡猾，也躲不过猎人的眼睛。经过一番巡查，看到了打车人的影子。民警发现，下车之后，打车人拐过弯道，拦下了一辆出租车，又沿着进城时走过的路出了城区，最终消失在了城郊地区。一个平房较多的一个地方，那个平房区里头呢，监控比较少。几家商店都没有监控，附近都得找到，再看一看跟前还有没有商店啊。敲门。没有监控，向导纵横，如同泥牛入海，打车人无影无踪。没人啊？没有人。定了，基本上定了就是这家，但是这家现在没有人。这时，专案组成立以来确立的跨区协查机制发挥了作用，查出了这个吕某的最后落脚点。
通过当地公安机关的协查，民警了解到，几年前卢某曾在这片平房区租过一处住房，在此居住过一段时间。有当地民警协助，大家很快找到了这所房子。没有什么人来过呀？没有。在弄清民警的来意后，房主这才说出了当天晚上的情况。我睡觉了，他晚间回来说是12点多了。鞋都人家穿带走了。房主回忆，卢某显得非常着急，很快换好衣服后，没说几句话就又出门了。这样色的衣服黑的穿上了，完了就提溜绿裤子，完了就出去了。来了又走了。他说的我大哥有病了，哎，我看大哥去那样过去的。搜索卢某的房间没有任何收获。民警分析，卢某冒着被发现的危险连夜回到这里，就是为了换上干净的衣服。显然，离开这里的卢某妄图长期隐藏。绵延无际的血缘突发大案，追踪凶手，警方的侦查目标突然间踪迹全无。仔细摸排，2位姐姐，整片无人居住的废墟。艰苦办案的民警，最终能否揭开事件的真相？血缘追凶，天网栏目正在播出。2016年1月，学生寒假返乡的日子里，内蒙古新巴尔虎右旗草原上，一对牧民夫妇双双遇害。追踪凶手，嫌疑人短暂出现后就再次消失了。当地民警透露，除了卢某离开时的临时住所，距离满洲里不远的地方还住着卢某的2个姐姐。跟2个姐夫呢都打过架。当时我们也是特别紧张，我们就担心，这个嫌疑人是不是在他姐姐家？也就是说，会不会伤害他姐姐姐夫？要保证群众安全，民警们必须在卢某之前抢先到达。万幸的是，卢某没有回到这里，2位姐姐也没有收到卢某的信息。虽然又一次错过了卢某，但忧虑的事情没有发生，民警的内心还是轻松了不少。民警们考虑，卢某要想安全隐藏，必然会选择一个自认为安全的地方，这会是一个什么样的地方？当时我们就分析，离开满洲里市区的话，他只能徒步，他就绕着监控走，我们也徒步走。一路追踪下来，没有监控探头，很少有人居住，更加没人留意，周边静得出奇。那个棚户区里头呢，不让人住了，哎，基本上就要准备要拆迁了。在一处民房前，侦查员停下了脚步。院落里的房屋已严重破败，仔细打望，连门窗都已拆毁。忽然，一个细节引起了侦查员的注意。从这个外边一看，大门从里挂着。破败的大门里居然挂着一只铜锁。仔细查看，院落里好像还有刚刚留下的痕迹。所有的异常都说明一点，院子里可能有人。办案民警全速出击，藏在废墟里的卢某根本来不及反应。你把当时的情况你如实的说一遍。2016年1月10号。1月10号。他总说一句话，那天我不应该去找他，反复的强调这个。我没有说想杀他害他那种想法，我就去跟他见面，问问他到底因为什么
你这么冷落我。卢某所说的他就是遇害的司某。卢某说1月10号来到牧场上就是想要一个说法，同时从司某这里借点钱财。然而卢某受到了冷遇，一看他过来了，他马上就生气了，就是没搭理他。吕某呢，他说我这么冰天雪地我来看你，你还不搭理我。可是卢某的话让司某更加厌烦，为了远离卢某，司某还赶着羊群走向了远处的山坡。人家也不愿意借给我钱，也不愿意跟我那么沟通了，我也应该明白啥道理了。眼看就要白跑一趟，卢某非常懊恼。随后他在蒙古包里一通翻找，把找到的一把餐刀藏在了身上。完了，他搁蒙古包烤火，烤火过程当中，这个男主人回来了，因为女主人替他放羊，男主人回来了。男主人回来以后也没搭理他。接连受到冷落，使卢某性情大变。他心性比较狭窄，越想越生气。他猛然站起身，抽出餐刀，刺向了正在宽衣的男主人，在后背上扎了2刀，直接把这个男主人给捅死。蒙古包的男主人就这样倒在血泊之中，行凶的卢某则清理了现场，把屋里的血迹擦干，就等这个女主人回来。在等待司某的过程中，卢某以过路人的身份骗走了送请帖的牧民。他在黄昏时分等到了牧羊归来，正朝棚圈走去的女主人司某。这时想和司某沟通的他又一次遭到了拒绝，最终感到绝望的卢某把司某拖进了棚圈。进棚圈之后，直接从衣兜里头拿出剪刀。行凶并掩盖了痕迹之后，卢某驾驶摩托车逃离了现场。侦破过程中，民警找到了卢某行凶的刀具，发现了卢某行凶时的血衣，找回了女主人的手机，这些都是卢某逃亡途中遗弃的。那么导致卢某和司某难以沟通的又是什么问题呢？他比较拿手说甜言蜜语这种夺得这个女子的欢心，完了跟他拉关系之后再跟他借钱。借助手机和微信，卢某认识了多位女性朋友，并和他们发展成了较为密切的关系。而一旦有女网友想和他断绝来往，卢某又会以各种方式威逼胁迫。我把我们俩之间的关系呢，我告诉你的家人，让你抬不起头来。认识这个蒙古包的这个女主人也是通过微信。或许是看清了此人的真面目，蒙古包的女主人司某曾多次拒绝卢某，而这恰恰激怒卢某，酿成了惨剧。归案后，卢某对自己的行为追悔莫及，并向从小关心他的亲人表达了悔意。姐姐，特别对不起你们，从小那么呵护我，父母没有了。大错铸成，害人害己，即使泪水哭干，又有何意？卢某的结局只有一个，那是正义的审判，法律的惩处。案件虽然告破了，但民警们要做的事情远未结束。考虑到2个孩子目前的现状，我们也想进行资助，让2个孩子充分感受到社会大家庭的温暖，也让2个孩子能够树立面对失去亲人的生活的信心和勇气。有了人民警察的帮助，所有人都会希望2位小姐妹能够早日走出悲痛，翻开新的篇章。春节过后，辛巴尔虎又起，漫长的冬季就到了尾声。在喜庆的元宵佳节，和煦的阳光正温暖着每一个人的面庞。
中华人民共和国公安部 A 级通缉令。王文龙，男，1989年2月21日出生，户籍地址福建省南靖县山城镇翠梅村军营62号，身份证号码350627198902210015。该犯罪嫌疑人涉嫌电信网络诈骗犯罪在逃，请广大观众提供有关线索，及时拨打110报警。